基乐钢今夏推出的全新抗强风巨马，大型三角底部设计，能有效抵抗强风，改善传统巨马容易被吹倒的问题，加大面板，景语标识更加清晰。目前还有每边免费排版设计，来图文 logo 就能帮你制作专属标语，企业形象更显专业加分。整体采用超厚304不锈钢管制造，整体重量更是高达15公斤以上，为目前市售最重的不锈钢巨马，整体满焊施工，强度更是传统巨马的数倍更为耐用。